梦回长安，欢迎来到擂台，我是蓝虎。咱们继续来看比赛啊。观战方的话，这一把是一个女儿村啊，纯血的一个女儿村碰上了一个大唐官府，看一看观战方这一把怎么拿捏对面哈、啊。观战方的一个怎么说呢，特别肉啊，看一看，而且还是带的这种辅助重生套。对战方是一个无级别大唐，很自信啊，直接戳观战方的一个后排，连击加满天啊，潇洒啊。哎呦，再来连出几刀了呀，这是连砍五刀，五连接，这比横扫给力啊，是吧兄弟。这个打这种女儿村的话得带这种驱散，是吧，带这种电魂闪的一个宝宝哈，先把观战方的一个这个灯给驱散掉哈，要不的话他一直回血很烦人。对战方的一个意思是想给观战方打上一手毒，是毒观战方，因为观战方的一个血量这个基数比较大哈，所以毒起来的话会很舒服。但是观战方的话，他有一个技能，是一个很冷门的一个技能哈，叫做百毒不侵啊，是可以解毒的。所以的话，灯光给宝宝，因为观战方的一个人物本身的话是没有多大的一个攻击力啊，只能通过炸飞镖啊扎你。观战方继续拉，观战方的一个宝宝全是这种高烧的一个引攻啊。这只蝴蝶的话是被控制住了，哎呦，前排对战方玩了一手很聪明的话，宝宝直接防御，对战方人物平 A 失血翻，再来漫天，我天哪。对战方的这个大唐是一个很传统的这种大唐，这种大唐的话怎么说呢，还是比较威猛的哈，打起来。但是打观战方的话感觉胜率并不是很高啊，观战方主要是太猥琐了哈，但是对战方足够暴力啊。观战方的这只大蝴蝶啊，一回合输出4000多血，哎呦，虎贲大唐，再来，哎，观战方人物贴了一手啊，哎呦，观战方的一个小套路开始了，观战方的一个后排宝直接是神，不是神了哈，直接是鬼魂爬起来了。对战方虽然在清宝宝这方面很厉害是吧，但是观战方的一个小套路，本身人物的一个高耗性，再配合着宝宝的一个高鬼魂啊，轮流的和对面打这么一个车轮战，对战方还是有点吃不消。观战方开始了啊，虎贲大唐的话打起来打击感还是非常强的啊。对战方的一个血量并不是很高啊，观战方继续出啊，应该出的还是这种高鬼魂的一个宝宝。对战方一手破血，观战方的一个蝴蝶绿掉啊，锥子打控制啊，没有问题。观战方卡的一个血也都是这种是吧，性价比很高的一个血是吧。对战方的一个后排宝宝飞，这样的话对战方应该是没有机会了啊，打这种模式的话宝宝非常非常重要啊。观战方这只宝宝还是一个固伤宝宝，这种宝宝的话既可以配速啊，又可以有一定的固伤，本身的话他能打个300血是吧，配合人物的一个飞镖的话一回合输出1000啊，非常稳定啊，而且速度比较快哈。野兽给减排，哎呦，1800失血追击，